好，那我们这次很开心，我们终于邀请到一个重量级人物。您说身材的部分吗？开玩笑的啦。不是不是，还是非常的瘦了哈，就是我们没有，资深学姐，对，我们 BNC 大家的资深好，学姐 Miss，对不大家对？好，请大大家家掌声鼓好，励，对，大家掌那声哦，不然等下我有们不掌讲声哦，哦，对哦，没有了，开玩笑的。对，那 Miss 是我们几年前的学生，然后就读 BMC，那我觉得非常的厉害，因为我们 BMC 的学生真的还不少啦，疫情前呢哈，对，真那的蛮多的。但我没有想到是我们的学生还可以被聘请去 BMC 当老师，没有啦，刚好有一个机会，然我后太有面子了，也比较就是比较幸运一点。对，我觉得非常的优秀啊，所以我觉得中间也非常的努力啦，所以我们都觉得很感动。那 Miss 都有自己的一个粉丝团，所以我也是他的粉忠实丝粉铁粉，丝，每一个我都给好，他按谢谢赞。谢谢。对，所以我觉得很棒。然后他的故事应该可以鼓励很多未来想要来学彩妆啊、学美甲啦、哈、学时尚的学生啊，所以他一直是我们的榜样啊。所以我们今天终于，本来去年就要邀请他，但他很忙，今年终于有机会了哈、百忙之中，然后抽空来跟我们大家聊一聊下，聊，对，他的求学，然后他的毕业心路跟历他目程。前心路历程，对，所以我觉得我也很期待，因为我也好久没有见到 Miss，对，我好，们所也以我很久觉没聊天了，所以一得，对开始有聊，但呀，后面也发生很多事情，所以对就，呀，对呀，因为后来我就被很多学生淹没了，对，学姐就还蛮顺利的啦，哈，那也很恭喜她取得加拿大的移民，所以就是 PR，去年的时候，所以我 们对，继去续年的加时油。候，对对对，好，那我们话不多说，好吧，我们再次掌好，声鼓励，欢迎一下我们的 Miss，OK，、okay? 自己掌声。自己掌声。好，大家好，我是 Miss。我在18年的时候在 Branch McDonald 毕业。那毕业之后呢，我就在原本实习的地方工作，然后一边是 freelancer 的身份，然后有自由接案。那在去年的时候呢，刚好有一个机会回到母校工作。那到现在，那今天呢，就带大家了解更多有关 Branch McDonald 的彩妆课程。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疑问的话呢，就随时发问。那我们这边会尽力帮你解答。好，来分享一下画面。好，大家看得到吗？可能麻烦 Julian 帮我看一下有没有画面。有画面，嗯，哦，好，没没问问题。题。好，没问题。好，那我们就往下走。好，这样子 OK 哈。可以可以。好，那我们先讲一下，就是为什么我选择来加拿大的原因。其实我当初呢，就是一直还蛮想要出国的。那我就想说要选美国还是加拿大。那后来我决定来加拿大之后呢，是因为就是有上网就查询啊，然后去比较就是美国跟加拿大的优缺点，所以我决定就是还是选加拿大。那主要呢，我会优先为考量的是四个部分，第一个是学费，然后生活费，那第二个是治安跟环境，那第三个是有没有实习，这对我来说还蛮重要，就是每个人在意的点不同嘛。那第四个是语言的问题。那第一个学费的话呢，加拿大的学费就是这个Branch McDonald 的学费是比我想要去美国的学校的学费还要便宜蛮多的，应该是差了一半吧。就是例如说在 Branch McDonald，那你如果是念总共1年的课程，半年课加半年实习的话，大概是1至2万左右，我是说大概就1至2万。现在价格我不晓得。那但是如果是在美国的话，你可能1万到2万的加币的话，大概就是台币的40-50万左右的话，你只能在美国念不到半年。所以学费的部分是我考量的主要的原因，还有生活费。所以当然就是美国生活费会更高。OK，那第二个呢是治安的问题，就是那美国的治安会比较差吗？那环境的话呢，也是一样，就是
加拿大会比较好一点。那第三个是实习的部分呢？因为 Branchmark 当然它是可以有实习机会的，所以那工作机会我觉得是蛮难得的，所以我会觉得比美国还要好一点，因为美国是基本上任何的彩妆学校是不太能有实习机会的，就非常非常难。那你要留下来工作是更难的。那第四个是因为刚来的。在3年多前刚来的时候，就是我语言就是非常差，所以我就觉得，就是如果我先去美国，因为美国是一个非常快速，就是任何就是不管是工作上啊，然后还是在就是街上啊，你会看到大家都走得很快，什么事情然后都会基本上都是就是非常快速的，所以可能他们的。就是思维也会比较快一点，所以如果说，哎，你语言不是很好的话，可能就比较会有歧视的问题，然后或者是说，就是比较会有，就是他们比较不会有 passion 去听你说话。然后加拿大的话，因为加拿大是一个文化大熔炉，那它有一大部分的收入是移民，所以在这边有很多世界各国的人，所以文化就非常融合，那普遍当地人就很友善，所以，应该是说，因为这边有不同种族的人，所以他们可以理解，就是你语言上没有这么的好，是蛮正常的。那你可能在学习，或是你可能刚来，但在美国的话，可能就不是这么的友善。那所以这综合这四个因素的考量呢，所以我就觉得加拿大是一个很好的起点，先来这边试试看是不错的。那如果说我念完之后呢，再去美国的其他学校的话是还不错，就当做是就是很像加拿大是你先来，然后先适应这个整个环境，整个英文的环境，然后那你再去美国的话是会比较顺利的，就是我当时是这样子去想的。OK，那再来呢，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继续往下。好。那我当初呢，是念就是 branch 的6+6的课程。那什么是6+6的课程？什么是12+12呢？那6+6的话，指的是说，半年上课，然后半年实习。那12+12是指一年上课跟一年实习。那这两个主要的内容差异是，12+12的话，在后面的课程你会学到比较多电视、电影、特效、彩妆的造型居多，那理论类的也会比较深厚。那我们念6+6的话呢，其实学到理论还蛮少的，然后主要都是实物类的课程居多。OK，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刚上课的时候，就大家可以看到画面哦。然后这个是第二张照片呢，这个呢是摄影课，就是你会有蛮多不同的课程，有包括摄影，因为其实我在台湾也有学过彩妆，就是台湾的彩妆其实，可能现在比较会有，但是我在3、4年前的时候，就是台湾就是如果说，哎，你去找一个不管是新密老师啊，或是一般彩妆老师上课，那基本上他只会请摄影师来拍照，但他不一定会教你说你要如何去修图，如何去调色，然后如何去拍摄。那其实是很重要，因为不论是你在就是你因为你自己每个人都先一定会有 portfolio 嘛。那如果说你自己可以稍微修图或者稍微做排版的话，那摄影跟修图的部分是还蛮重要的。那这个也会在6+6的课程里面。OK，好，那。下面看到呢，左边这张图是在上fashion makeup 的时候，然后我们会去做一些异材质啊，或者是一些特殊的妆容。然后左下呢，这就是我们在练习的上课的妆这样。那右边呢，我觉得学校有一点还蛮好的，是说因为Branchmark 当然非常有名，所以他会邀请很多就是线上的很有名的彩妆师啊，或造型师啊，或是特化师，然后来学校做演讲。所以定期就是在疫情前呢，其实还蛮多就是一些大师或大神，然后来办讲座，所以你都可以去免费，然后听这讲座，所以是非常好的。因为
像这些老师，如果他去，第一他不太可能会去台湾办讲座，就是因为很远嘛，然后再来就是他的名气 是只在就是这边会比较大家会比较知道多一点，但其实是很厉害的，可能是例如说电影特效师啊什么的，那不太可能去台湾。那再来就是如果他去台湾的话会非常贵，那这个都是在学校的时候你可以去免费听这些讲座，然后去现场发问啊，然后看到他实作是还蛮特别的。像这个老师他就很厉害，就是专门做电影特效，他也是做好几十年的这样。这个好，那在下面呢，这个我觉得其实6加6的部分还学蛮多的，就是我们6加6的部分还会上一个是年代装，这个也是我在台湾就是没有就比较少学到的部分。就是我以前在台湾就是可能我就去找一个彩妆老师或是一个新蜜老师，那我可能就学新娘头发或是新娘彩妆，然后或者是一些日常妆。但是呢，老师基本上比较我还没有遇过，就是他会教你说哦，20年、30年，然后到现在30、40，然后到现在的彩妆的形态跟文化跟特色是什么？那在这边就是很注重这个部分，因为其实时尚就是每一个年代的 fashion， 然后去融合或是重复或是改变嘛，然后创造一个新的时尚。那这个部分的话，在6加6你会学到很多，你会学到20的妆、30的妆、40的妆。那我们看到就是在这边呢，这个是我们就是教 fashion makeup 的老师，然后他是一位黑人，然后他也很厉害，他就是专门做杂志啊、彩妆啊，然后艺人的居多。那右下呢，就是我们每一次就是不管是 final exam 完，然后或者是一些比较大的考试，反正就大的考试我们都会请摄影师来帮你拍摄作品。那有些作品就是不错的话，你就可以留下来当你的 portfolio。 那如果是对于一些就是刚入门的彩妆师是非常有用的，因为你可能就是很多都不太懂。那如果说你有一些经验累积的话，在学校多累积的话，对你毕业之后是很大的帮助。好，所以这个右下呢就是我其中一个作品，那左边呢是 airbrush 的其中一个作品，然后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小影片，就是我们在 final exam 的时候，然后就是有请摄影师来，然后大家听一下看有没有声音。有声音吗？哦、OK。哎，大家刚有听到声音吗？没有，这个没有声音。哦、OK， 那这个部分要怎么share声音呢？我看一下哦。好，不然我们先继续说好了。但是刚影像是没问题的吧？嗯，没问题，没问题。好、哦、不好意思，稍等我一下哦。哦，好。OK， 好，好。哎，不好意思，让我再测试一次，应该是有了。聊天了。OK， 好。OK， 好。
然后呢，我们再往下看。然后这个呢，也是Facial Makeup 其中一个课程，要做头饰啊什么的，就看你个人需，就是这个主题需不需要，就是额外的服装啊或头饰，就是看你自己要不要做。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是用 Airbrush 去做的，然后头饰的话就自己制作，就比较是自己想要的样子。好，那再往下，好，这个就是某一个造型。好，那我们讲一下就是实习的经验，然后的部分好了。我觉得还蛮在温哥华，或是说，你想要去美国学校，其实还蛮好的。是说，因为毕竟在这边有不同的国家的人种，所以不同的肤色，那你会有更多机会做到不同的模特跟或者客人。那这一个部分在台湾是比较缺少的部分。而且也蛮有趣的，因为在台湾，如果说你要找不同肤色的模特儿的话，基本上，比较难，也费用比较高。但在这边的话，你要就是在路上找素人啊，或者是模特儿的话，是比较容易的。那你也会更有机会为他们化妆。那其实，在指甲部分也是，因为，我在实习在 Co-op 的时候，我是在 Nail Salon 在美甲店。那基本上，我们客人有90%都是白人，所以。他们其实非常非常注重 skin tone，就是皮肤的颜色，所以我们花了很多时间都在讨论颜色，并不是款式。那在这个部分呢，就是喜好上跟注重的地方也跟台湾非常的不同。那这个也是在台湾会比较少遇到的部分，但其实我自己。觉得颜色还蛮重要的，这是在台湾会比较少学到跟接触的地方。那我在这边就累积比较多经验，就对于挑颜色上面 ，OK，好，那我们看一下，就是这个呢是因为在学的期间，你有每一周有20个小时可以打工，所以那时候我就为了想要多赚一点打工钱啊，然后我就有去一些婚纱。店去合作，然后去帮他们画伴娘啊，或是妈妈啊之类的，然后去赚一些外快这样子，那你就可以画到不同的肤色，然后又可以有一些打工的费用，是很不错的。那下面这个呢，就是你们看到这个，就是我们去做一个舞台的化妆，所以模特就是会有各国的人种，然后发型的话就会比较简单跟时尚一点，就不会像台湾的新娘一样，就是会比较复杂。好，然后在下面这个也蛮特别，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就是这个呢是在我们从2018年开始呢，我们就跟 Vancouver Firefighter 合作，那他们每年都会出一个年历，那我们这个部分呢是负责就是化妆的部分，然后跟影片的部分，那因为我先生是录影师，所以他就会。帮他们侧拍一些 behind the scene 啊之类的影片。那摄影师是有其他人，像这个摄影师也很厉害，他是 Eric，他是温哥华的百大摄影师，所以他拍出来的照片其实是很不错的。那我负责的话，就是化妆的部分呢，就是他们身体的，其实他们这些都是真的 firefighter，就真的消防员。然后，但是呢，其实他们很壮。然后，但是你还是有一些身体的部分，你要加强线条啊，或者是 contour 啊，或者是他们脸部啊、眉毛啊什么，就是要去做一些化妆，那就是会差很多，因为拍摄很需要。然后再来就是像有一些，如果说像18年的时候，我们那个 那一个场景是比较是那种逃生的那种为主题的，就是比较在。就荒废的地区的话，那你可能身上有一些刮痕啊，或者血丝啊，那这个部分就是要有彩妆师去做的。然后，那我们看到就是这是18年，我们就是他们就要拍19年的年历，但其实我们拍摄时间是18年。OK，好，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影片的部分，然后下面待会就这是18年拍摄，然后19年。然后待会我就继续往下看，但是我们可以先看一下18年，我们第一年跟他们合作，那有也是因为我们第一年跟他们合作就是很愉快，所以我们合作了3年，都是帮他们拍摄跟做彩妆的部分。
那稍等我一下，我开个影片。好，大家看一下有画面，然后帮我看一下有没有声音。等一下，18年的，好，好，这样有画面，那我测试一下声音。声音，哦，好，没问题，那我们就可以看。那我们再回来，这个是1分钟的behind the scene，然后还有正片，所以正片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再我再分享链接给大家，因为正片比较久，要4分钟，所以我们先看1分钟的就好了。因为其实现在就是不论是你的平面的照片或者是你的影片，其实都还蛮需要1分钟的版本跟正片的，因为1分钟你可以放在 IG 啊或者是一些社群媒体发是蛮好的，就像广告一样这样子 OK，好，那我们再回去简报的部分。好，这是18年我们跟他们第一次合作。然后像右下角的呢，就是我们去参加他们的 event，因为他们这个年历呢是公益的，所以他们会有记者发布会。然后这个年历呢会在。好老舍，年历会在就是 Random Drugs，就是在这边的药局，然后贩卖，然后那他们所得会有一部分就是捐出去的，所以我认为这个活动是还蛮有意义的，然后也是蛮有趣的一个经历，而且他们就是不是 model，他们是真的就是 firefighter，而且我个人还蛮喜欢18年的，因为18年的比较帅，大家可以等下看一下后面也不错啦，好。然后这个portfolio 也蛮好的，就是因为出了年历呢，在后面都会有我们就是的名字。那这个呢，就是导演，然后就比较主要是导演或者是摄影师的，他们就比较会有照片。那我们可能就会在后面一点，才有一些花絮的小照片这样子。OK，好，那再来呢，下面这个呢是也是18年的，那左边这位呢是。他们票选就很高的一个消防员，所以他的画面就会比较多。然后右边的话，这个工作是我跟我当时的同学，然后我先接到这个工作，然后我再就是找我同学一起去，我们就接了这个彩妆的部分。那我们就这个右边他是日本跟加拿大的混血的消防员，所以我们就跟他有一个合照。对，然后右下角就是他的年历的照片，然后左下角呢，这个照片呢，就是我们在拍摄的时候的场景。好。然后那大家现在看到这一个呢，是19年的时候拍摄的，19年的这个呢，就是出2020的年历了。然后左边呢，就是也是。我跟我一个小学妹，然后就是我接到这个工作之后，我就找她一起去，然后我们就一起去完成这个工作。然后左边也是其中一个 firefighter。好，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再自己去找这些照片，可以来看一下。好，然后
再来呢，就是1920，然后20年，好，20年，然后这个左下角呢，你们看到就是我们要出2021的年历，然后那右边的话，就是右边的照片，就是你们看到，就是大家都戴口罩，因为19年的时候疫情爆发，所以那一年就是去年的时候就比较特别，就去年的2020年的时候，我们拍摄的时候就很多的。照片都是有戴口罩的话，其实也是象征一个意义，就是呼吁大家戴口罩。因为 在北美这边，就是大家比较freestyle，所以他们对于口罩就不像我们在亚洲这么频繁，所以也是呼吁大家戴口罩。然后你看到的就是我们拍摄时候的场景。那在左上角呢，也是一个小小的 behind the scene，然后右边这张照片也是，就是我们在当时在摄影工作室拍摄的，侧拍 ，OK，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 behind the scene，看一下，4分钟，我们早1分钟的好了，3分钟，1分钟，好。这个呢，就是19年的了。那就是你们会看到，其实每一年它的风格不太一样。那这个19年的话呢，它的风格就比较可爱，就比较有趣。那18年的时候就比较酷，就是比较是求生的场景。所以你们会在前面看到的话，那个是他们的记者会，然后或是发布会，就是他们会尽量就是要去销售那个年历，所以他们会办一个 party，然后去吸引就是很多人来就是合照啊或者签名，所以。就是看起来就，比较是 party 的那个形式去进行，然后我们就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在隔年呢，就是这一年的去年20年的，看一下1分钟30秒，我们看一下30秒的好了。然后这个是摄影棚拍的。那我们再回来一下。
等一下哦。好，我们再回去我们的简报。好，所以你会看到，就是蛮有趣的，是因为每一年会因为他们想要的风格不同，然后我们会去调整，就是拍摄的手法，然后跟妆容，所以这个部分就是都要去跟导演或者制作人去沟通的部分。好，OK，好，那再来呢，这个下面这一张呢是拍摄一个杂志，然后它是。当地还蛮有名的一个杂志，所以就是截图分享给大家，然后这是跟 model 的合照 好，再来就是分享一下，温哥华时尚周，你们看到就是右下角的话，是我们大家就是超忙的时候，就是大家在做，这边是发型负责的部分。然后另外一边的话，就是我们化彩妆的部分。然后左下角就是跟 model 的合照，那右边就是效果呈现的舞台呈现的感觉。然后再来，这个也是 Vancouver Fashion Show，就是右下角你会左下角你会看到，就是我们因为我们在去时装周的时候，我们都会有一个 key，然后它就算是化妆的总招，那它就会指导我们说，哦，我们等一下这个妆容就是要化什么，要换什么。那其实你时间非常的短，非常短，因为重点是时装周要求的不是要 perfect，就是不是要完美，是你的效果，然后跟速度要达到。所以 这部分的话，就是也是累积蛮多经验的，也是蛮有趣的。因为你在这边也会遇到很多 model，那他的在这边的 model，他可能条件就会比你在路上遇到的素人还要更好一点，所以你就可以像你可以留一些 model 的联络方式啊。那如果说你可能学校考试的时候，你就可以找那些 model 去当你的模特拍摄的对象是还蛮好的，或者是说，如果你要自己在累积作品的话，那其实这些 model 也算是你的资源。所以我觉得去一些虽然说它像 Vancouver Fashion Show，它就是 volunteer，它是义工，它是没有费用的，但是你累积的可能就是经验啊，然后跟认识多一点人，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也是对我来说也蛮重要的。所以Vancouver Fashion Show 我也去了至少两年还3年吧 ，OK，好，然后再下来呢，这个也是在 fashion show 的时候，就是它会有 kids show，就是小朋友的，然后它也会有成人的，那当然主要还是成人为主，所以你会看到就是左边呢是在化妆，然后右边是一些 behind the scene 的照片，然后左边就是 fashion show 的侧拍 然后。好，下面这个呢，这个左上角这个是，我去 Sharpers 做的 volunteer，就做的义工，然后的一个活动，就是那当然就是你可以遇得到的，就是 the model 就是比较素人为主。那右边的话呢，是一个好像是我记得是拍摄就是健康食品，然后就是不健康食品就是。健身要用的蛋白质等等的食品，然后的一个的工作，然后左下角跟右下角呢，然后也是一个 volunteer，然后他是就是要在身上做彩妆。那这个比较特别的是，你会带你自己的带这个 model，然后上台，然后去就是展示你自己的作品，然后跟就是介绍就是你这个作品，然后跟彩妆师，这是蛮好的，因为一般来说 ，fashion show 的话，或者是一些 volunteer，就是你只是去帮他们化妆，然后累积自己的经验，但你没有机会可以站在舞台上。那有些比较好的秀的话，那如果彩妆师也可以上台的话，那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好，那接下来这个呢，也是一个就是左边这个呢是一个跟一个学校合作的一个
一个工作，然后他们的学生呢是做时尚服装设计的，所以他们要做就是帽子啊等等，就是他们自己手工做的，然后要拍这些作品。所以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是去跟他们合作，然后做彩妆的部分。那拍摄的效果就像左下角这样子。那右下角的话是一个工作，然后那个是房地产的广告，所以就是这个就是华人，OK，好，然后好，接下来呢，这个也是左边是某一个不是 Vancouver Fashion Show，但是某一个别的 show，然后右边呢是一个拍摄，然后左边跟下面呢都是。这个时尚秀 fashion show 的一个后台的状况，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再看一下，这个呢，这个作品呢是在，我觉得这个课是我就是印象最深刻跟最喜欢的一个课。它是就是老师会教你很多异材质的拼接，然后或者是一些比较特别的手法。那在，因为在台湾，可能我们学的都是美妆比较多，就比较少一些，可能近期比较多一些特化吧。但是，以前3、4年前的时候，我在台湾就比较少有这种就是拼接课程，所以我觉得这个课是我印象最深刻，然后最喜欢的一个课。那我也遇到一个老师启发我蛮多的，所以这个课就是我们自己最后 final exam 的时候，我们要找一个主题，然后去做你的妆容。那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骷髅头，所以我就找了就是一个主题，然后去做我的发想。所以你们看到就是最后出来的成果，就是右边跟左下这个部分，然后右下是我跟这个 model 的合照。好 哦，然后因为这个妆容就是在当时就是学校也蛮喜欢的，然后所以他们就有写信来问我说，可不可以让当做他们的广告使用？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蛮好，就是 promote 自己的机会。所以我就有跟他们说，哦，OK，就是你可以拿去做使用。那这部分就是我觉得也要提醒大家很注意，就是你有很多一些，不管是你去义工的工作的照片，然后或者是你是有配的工作的照片，就是有薪水的工作照片，或者是学校的Final Exam 的照片，如果说可能有些单位要盈利使用啊，或是没有盈利使用的话呢，那你都要去跟他说，就是要签约会比较保护，就是双方会比较好一点，因为你不知道他会把这些照片拿去做什么，所以那个部分就是当时是有签名的这样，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这是学校的广告。OK，好，就是闪过了一秒，就把它截图下来。好，然后再来呢，这个工作呢是一个杂志的拍摄，然后也是有跟不同的肤色的模特合作，也是一个蛮有趣的经验。好，然后又到了 Vancouver Fashion Show 了，然后，对，大家可以看到，都是侧拍的画面。然后跟模特的合照，然后再来这个是，这个是一个照片的拍摄，然后也是要做 promo 用的，然后所以也请了就是不同肤色的模特来拍摄。好。然后这个是比较有趣的一个是，这个是一个 music video 的拍摄，然后我记得这个模特他很小，他是一个小歌手，然后他年纪很小，然后但是在帮他画彩妆的时候，就感觉到就是这边的就小小年纪的模特，就跟台湾遇到的同样年纪的小朋友。就是差蛮多的，所以这个经验也是蛮特别的。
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一个小侧拍。Be ready, be ready. There's like a bunch of cameras everywhere. 好，然后他的 MV 也是要做一个简单的妆容，然后重点是一个高马尾。高马尾在这边蛮常见的，就是一定要基本会做的，因为 fashion 也很常用。然后接着我就毕业了，然后这是我们班的同学的合照。然后我们班当时其实华人还蛮多的，然后能遇到的我们所谓的外国人就比较少，就是我们也是外国人，就是可能遇到白人啊，或者是其他颜色的皮肤的人就比较少一点点。然后如果你是选12+12的话，你遇到的当地人会比较多。好，就毕业了。OK，好，我看一下时间。OK，好，我看一下有没有要补充的。OK，好。那最后呢，实习的经验讲完呢，我们就讲一下就是近况及事业的定位分享。那其实我一开始是非常热爱化妆的，就是在就学期间，就是我也做了很多义工跟拍摄的活动。但后来发现，就是大家在实习的部分，就是因为我刚刚讲过嘛，就是6+6，就是所谓的就是。你前半年是上学，然后你后半年是实习。那我后半年呢，就是，因为我不想要做销售的工作，因为大家实习的话，就是其实蛮多是去例如说 MAC 或者是一些彩妆的品牌上班。那能做的话，其实销售还占蛮大一部分的。但是因为我就是不喜欢就做销售，那我就思考自己的专长还有什么。那因为美甲也是造型的一部分嘛。那我就可以试试看找跟美相关，然后以美甲去做延伸。所以我当时呢，我的 co op 就是我的实习是在美甲店完成的，所以我就找了一些美甲店去面试。那在美甲店工作期间，其实我过程之中还有做一些彩妆的工作。那这样的状态就是一来我可以维持我原本的生活，就是有一部分固定薪水嘛。那一部分的话呢，那我又可以就是没有压力的去做彩妆的工作，因为如果是你全 freelancer 的话，就是你在这边是没有任何资源的话，其实你要接到彩妆的工作是还蛮难的。但是如果你努力一点的话，还是有机会的，但是会比较不稳定嘛，就其实跟台湾就是你刚做彩妆师是一样的。那在美甲店工作的时候呢，我就发现就是其实自己就是蛮大的热忱在美甲，所以我到现在就是全心经营，就是主要是 focus 在这一块。那也对于就是跟别人分享知识是很有热忱的，所以在这个自我探索之中呢，我觉得透过这些过程，你就会更了解自己就是真正想要的是什么，然后你想要聚焦是什么。所以我去年就是一个偶然的机会，那接到学校的邀请，才有机会回到学校任教。那现在回想起来，我觉得这个是还蛮棒的选择。那所以，我目前的话呢，就是在 Branch McDonald 当老师。那但是因为我明月底5月初我要回台湾，所以7月的时候我就会回到 Vancouver 继续在学校工作。那另外的时间呢，我就是做个人的培训，然后跟穿戴甲的制作。那目前的话，穿戴甲的话就是做拍摄用途比较多，像是 music video 啊，或是客制化的制作，就待会给大家看一下。好，这个是美甲的一些作品。好，这个是一个穿戴甲制作，这个呢，是一个还没有发的一个 music video，然后大家可以先待会看一下照片。然后这个是 OK，就是这个是这位歌手，就是因为我们要拍摄 MV 嘛，那因为他本身指甲就是还蛮小小的、短短的，所以如果说就算是涂指甲油，然后也不是这么好看，所以在造型的部分我们就有去做沟通跟讨论，所以就跟主要的造型师去讨论说要一个怎么样的指甲，然后去搭配他的
MV，所以颜色跟长度各个方面，我们都是有调整跟讨论过才去制作的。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近看的话，其实它的颜色就会比较符合它 MV 里面的感觉，但远看就还好。但是我们要有效果嘛。好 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是我们最近的拍摄，然后左上边呢，就是你会跟你的造型师沟通，然后他化怎样的妆，然后他要做怎样的指甲，所以我们就去讨论。那这个妆也是这次我完成的，所以这个 MV 我就是负责彩妆跟指甲，然后发型是别人做。那这个就是当时我们拍摄的场景，然后的侧拍，然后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其实有没有做穿戴甲就差很多。就是在拍摄的时候效果就会很好，然后这个是一个截图，那这支 MV 还没上，就是之后大家可以拭目以待。然后这边是一些美甲的作品，然后就是课堂上，可以看一下课堂上，这个是personal training，就是个人的训练，就是不是在学校。然后这是侧拍的一些画面，然后再来呢，这个就是在学校教团体班的一些侧拍了。然后左下是他们毕业的时候，那一般的话大概就是8到10个人，那有时候可能会更多。那右边是在做 demo 的时候，然后左边跟右上角就是跟学生的合照。然后这是比较近期的作品，就最近的。OK，好，就是大概是这样子。看一下有没有要补充的。好，好像差不多了，所以希望我的分享对于你们就是留学期间或是还在观望的同学，对你们有帮助跟启发。那我觉得回想起来，其实我还蛮谢谢，就是3年前自己做这个决定，因为如果不是这个决定的话，就是我不会找到我现在的使命，那我还蛮喜欢现在自己的状态，所以鼓励大家，如果有想要去做的事情或是出国的话，那各方面允许的话，那就给自己一个机会，因为我们都是一路这样摸索在这里。那我目前是定居在加拿大温哥华，所以如果大家有缘的话，可以在这边见面。好，我的分享已经完成了，谢谢大家，自己拍手。嘿嘿，很棒，很辣，哈哈，我喉咙很痛辛苦了，辛苦了，讲没得事很没棒，对不事，对？我觉得很棒。应该差不多这样，看看就大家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对，我刚刚就觉得看了很多照片，历历在目，哎，哈，对，就是。做蛮多事情的。对呀，觉得好多作品哦，我就觉得啊，真是替你感到骄傲，尤其是那个叫什么firefighter 的那个阅历有没有？哦，哇，真是血那蛮脉有喷趣张，的哦，我超开心，我接到那工作我很开心。我觉得现场的所有的观众们应该看到那个就聚精会神那样子，哇，你有没有在拍这个过程觉得非常享受，都 是那猛个男。经验是蛮好的，因为其实那个经验是一个团队去制作，所以你也会学到不同的东西，就是哦，你要跟导演如何沟通啊，然后他想要怎样的效果啊。因为对呀，这边的拍摄都一定会有一个总造型师，就是不是像台湾一样，就是如果一些小型的拍摄，这个算是，要算大场面了这个吧？算哈，大大制型的，就作，是大型拍摄就一定会有一个造型师去告诉你说要做怎样的效果啊、造型啊，然后身上要什么啊，还是说只要简单就好啊，就是不是只有就是单一个彩妆师去完成这个工作。那有些可能再更大，可能就会有再有发型师。
哦，那些 firefighter 都是有挑过的吧？哦，他们有挑过，一定的。有他们，挑过，对，我那觉怎得么跟第一我们年的台时候，湾的差好多希望我们台湾可以拍一下，那你又一边画，所以一边流口水。就很开心，就是说，哎，等下可以给你拍个照吗？对啊，也偷摸一下吗？哦，但因你为，老公在旁边吧？哈，你老公摄影师，哦，那一定要摸啊，一定要摸一一下。定要摸。对啊，还要带学妹去。学妹要不要接着工作？学妹说：“好啊，好哇，以后有这种肥缺的话，多跟我们讲一下，我啊，好，们捞一些学可以。妹去。这种没有好啦，处。其实现场工作也是蛮严谨的，但是就是在化妆的时候是很欢乐的。可是，在正式拍摄的时候，就是还蛮严谨，因为一定要在时间内拍完，不然他们的预算就会更拉长这样子。所以每一个拍摄就是，其实后面是时间一定要很快，辛然后一苦，定要拍，赶快拍摄这样。对呀，对呀，这就福对，利啦，对不对？跟画别的女生的不太一样，哇，这是猛男，我觉得看了我这都很很，开心，因为很工多作很上的帅。福利，真的，我看了都觉得很帅。下次有要拍这个机会，就叫我一下，我从多伦多飞过去，帮好，你你说喽。帮你好，打杂。那我们带小朋友一起去。这小朋友可能会搞砸，但很棒哎、欸！其实，最主要是说，因为可以接触不同的模特啦，就是，但他们是真的 firefighter，然后团队也不一样，所以我觉得是还蛮有趣的经验。对，那你们已经表对，现很好，连续就3年嘛，都找你们来办，对，我们是一直有合摄作的。入还有化妆，很棒，嗯。嗯。我觉得这些国外读这些彩妆啊、时尚啊，真的很不一样啦。吼，再跟台湾学的部分不太一样，真的比较国际化一点，对不对？嗯。嗯，就是其实，在 branch 就是学到蛮多事，就是我刚刚说年代装啊，或者是一些特别的妆容啊。那在台湾就是比较，我自己是学美妆比较多，就比较少遇到是创意发想的课嗯，程。那在这边，我觉得在 branch 学到比较多是启发吧，启发的部分就是，哎，你可以用一啊，些异材质，嗯，对。去创作，那不是只有美妆的部分，但是就是看你的工作跟拍摄是什么。那在台湾的话，可能大家入门都一定要学美妆嘛。嗯，对，对，美妆就是画得漂亮而已啦。对，美那妆，我们来这边就是要做造型。那你刚刚讲一个很重要的，就是造型师啊，要沟通，对不对？要对，讨要沟论，通，这些很对。重要。那如果你身为一个外国人呢、啊，你跟他们沟通讨论有没有什么困难啊？一开始蛮难的，因为一开始语言很差嘛，然后所以就是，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所以我刚刚有讲过说，就是为什么我最后还是选择这个加拿大原因，就是因为我考虑过那四个原因。那如果我在美国的话，可能我就没有这么多的机会跟这么幸运了。那因为我在这边就是刚开始我语言比较不好，那大家也可以比较接受，我可以用其他的方式。因为其实包括到现在，就是我在学校教书的时候，我也有这个困扰，因为很多的 theory 就是理论。是很难念的，就是有关于美甲的理论是很难教的。我是说对我来说，因为我英文不是非常的好。然后那但是我自己呢，就是 在这几年的在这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说，就是语言它只是一个工具，那重点是你如何表达。所以我在学校的时候，就是我知道我的语言不是到非常非常好，所以我会用其他的方式去沟通，例如说身体语言啊，或者是我画图啊，然后去解释。那其实我觉得。这个比语言更重要，因为语言只是沟通嘛，所以最重要的是说，哎，你如何沟通？那一开始就是第一年的时候，我在接一些工作，不管是 volunteer 或是有薪水的话，就是我的语言如果没有办法那么好的话，那我可能就会用图片啊，然后跟他们去沟通，那达成就是我要的效果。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就是你觉得要不要做这一步？我觉对，那这得对，勇敢跨出去，就真的已经是对。很棒的一个过程。那之后遇到的嗯困难，只要你有热情了哈，然后加上你嗯，的专业，然后态度，我觉得一对，定可以克服。所以没有那么难呐哈。对啊，所 我本以身都会觉得那很难，那怎么办？语言的部分对呀、啊。吗？面对他，其实不是语言，就是沟通，怎么跟当地人沟哦，通是，这个啊？是蛮难的，啊，但他对，就是个工具而已，所以有时对候想啊。的
不要越想越难，就是尽量就是突破啦。那当然要有经验啊，要累积经验练习啊，对不对？没有人一开始就不怕的啦。嗯，是这样，没错。对，很棒很棒。好，那有没有人想要发问问题的啊？如果不好意思讲话，可以留在留言板。我听了这么多座谈会，我其实最喜欢的专业是这个。哦，彩妆吗？我会想要去读的，但我又觉得我好像没有那个资质。六加六的学生，你说国际学生比较多，但大部分是有经验的，对不对？哦，对，是。比较小白鼠的，没经验的也去读的，也有也有。我有些同学他们是也没有经验，然后但是他们也是就是来学之后就很喜欢，那就回台湾。那但是有一个重点是说，就是不管你念六加六还是念十二加十二都一样，就是你毕业之后一定还是会再进修，你不可能不继续学嘛。所以回到台湾，你不一定会有机会立刻可以成为彩妆师，就是还是要靠你自己的努力跟机会啊，或是再去学啊。就不是说你念完学校就可以成为一个彩妆师，我个人是这么认为啊。嗯嗯嗯，对，嗯，我是这么觉得。因为毕竟是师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当然有时候学校给你引进门，那之后还要靠，例如说工作啊，或者是进修啊，对，经验的累积。对，所以就像你说的很好，哎，我会彩妆了，我还想在这个部分再突破，美甲的部分也是很重要。那有些人他，可能大学才刚毕业啦，可能跟人的应该没那么好，所以有时候去当 Mac 的柜姐也是不错啊。学习对啊，其实看你对，重点是看你自己想要什么。那因为当时我很清楚，因为其实我蛮晚出，我是28岁才出国的。嗯 嗯，对，所以我很清楚，就是我自己不想要做销售，然后不想要做化妆品嘛。但是我有一些朋友，他们在就是在 Co-op 在实习的时候在，在化妆品部，然后也是做的不错。那反而就是，他白天上班算是销售比较多，但是他累积自己蛮多个人的客人的。对 对，所以这也是蛮厉害的。然后他更了解就是产品的成分啊，然后更了解产品如何使用。那这个部分就是我就没办法学到嘛，因为我在美甲店工作，所以就是主要是看你自己想要什么。对对对，嗯，那你要不要顺便打一下你的那个你的粉丝专页啊？哦，好的，我发给大家。你的 Miss W Nail 对不对？为什么要个 W 啊？王吗？哦，对啊，我姓王。啊，好吧，是 Miss MIZW， 然后 Nail 对不对？对，就是大家有兴趣可以加入一下。粉丝专页，你可以秀一下给我们看吗？真的很漂亮。哦，你说开？哦，开。对啊，你可以开一下给我们看啊。对啊，它是 Facebook。对，那我觉得你出国读，当然你也要懂得怎么经营啦，怎么行销啦，哈，自己，所以学校也会教你这些东西。哦，这部分学校教的不是到太多，就是行销的部分，就是我觉得还是要自己学，因为像我自己行销部分也没有学很多，也没有做到很好。那你要做一个页面嘛，对不对？那你至少你要自己对，因为像我 IG 的 follow 并不是很高，然后但是就是。对，但是你要如何去排版啊，然后如何去就是去秀你的照片，是不是很厉害？这些还好啦，这些拍的也太专业了。没有台湾这个都A人拍的吗？没有，这是很多都是我自己拍的，自己拍的手机基本上都是我自己拍。没有，这是相机，这一定要相机拍的。哦，对，就是你要自己去知道说如何去排版，然后如何去拍摄你想要的作品。那其实台湾的美甲师非常厉害，所以这部分就是虽然说我现在在学校教书或是我自己有在教课，但是我自己还是持续在学习的。嗯嗯 嗯，对，我这次回台湾也会上蛮多课的。真的真的，嗯，走这一行一定要继续不断学习啦，然后累积一些经验。哦，对啊对啊。那 BNC 也是很棒啦，他们都会有sponsor 温哥华的 fashion show， 然后有 fashion week。我觉得温哥华也立誓要打造成时尚之都。希望是可以多一点活动会比较好。
对呀，多伦多也在努力中啦，会有多伦多电影节之类的，所以现在哦，要蛮去学酷的。一些时尚的东西，也不见得一定要去很贵的什么伦敦啊、巴黎啊、美纽约国，啊。对呀，我们温哥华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而且学费来讲相对的会低很多。然后就像 Miss 说的，又有一些实习的机会，前面可以打工，那后半段可以 full time 的工作，那对，你可以自后半由。年。对，看你自己的兴趣啊，自己的你也可以去累积一下你自己的一些人脉呀，吼，去做一些你想做的事情。是的。那我觉得是一个很棒很棒的一条路。大家都没有问题耶，好想跟大家聊天哦。我觉得妈妈们都比较多问题，年轻人都没有问题。年轻人出来讲话哦。年轻人有人说 ，Catherine 问。Catherine 问说，co-op 实习是学校会给一些资料，还是需要自己去公司呢 ？OK，这个部分呢，学校它会在一个就是公告栏，然后会 post 的一些，就是不管是 volunteer，然后或者是有薪水的实习的机会，然后你可以去面试，然后看你有没有通过这样子。那你自己呢，也可以去外面找这些机会，所以是双向的。但是学校提供的话，就是会比较是他们配合的厂商，就例如说化妆品啊，或者是百货公司啊，或者是药妆店啊，这些比较多。那如果你想要做就是电影或者杂志方面的话呢，这个是你要自己去累积跟找的会比较多，对，也比较不容易。对，就是主要还是要靠自己啦。那学校能够提供的资源是有限的，那有时候你想要在，因为别人看到了，你也看到了，不一定会上嘛，所以尽量也靠自己去找。对，所以要广结善缘，然后所当以地，作品很重要。对嗯，对，对对对。哎，下面那个问题可能要 Julian 回答一下，因为他说实习需要在加拿大完成实习，还是其他国家也可以？应该看学校。照理来说，我们学校应该要在我们学校哦。照理来你说。去其他国家，你要拿到他们的工作签证吗？比如说美国，你也没办法拿工作签证啊。那那不你要回行，台湾吗？你不太浪费时间回台湾实习，所以尽量都是在加拿大内实习啦。照因理为来毕说竟，是不行的，对，因为6+6是一年的课程，所以它是一年的文凭，所以尽总量都共，是。我没有学生去其他国家的耶，但有去其他国家比赛啦。对，比赛，对，代表学校出征，对啊，如果你可以得个名次回来，那最好啊。没有的话，也是一个很难得的一个经验。对，所以建议就在加拿大实习，对，会比较好。那之后，如果你结束了，课程结束了，实习结束了，你想要去找其他国家的工作也是 OK。那主要还是在英语系比较好，因为来这边读嘛，就是要跟当地人互动。对，所以没之，错，对，所以你之后可以去拍什么 music video 啊，对不对？这种猛男的那种日阅历啊，然后杂志啊、电影啊，然后反正还有很多品牌的一些发布会啊什么的，所以其实工作会很多元。而且你不要，就是我们大概知道我们亚洲人的肤色可能就3号嘛，对不对？0号、1号、2号。那如果是白人的话，还是黑人的话，拉丁美洲人的咖啡色都那有。都不一样。那你去 MAC 看那个，我就傻眼了，怎么一个粉底可以一面墙啊？对，而且口红，他们还有对，分，就是带蓝，然后带橘，然后还是带绿，就是每个人还要肤色遮都不一样。瑕，对不对？对，对，没我觉得错。那个真的太厉害了。我觉得彩妆师要有耐心，要花很多时间。对对，美甲师也是。美甲师也是 在这对，么小小的指甲上面，哇，要眼睛要很好。对，而且就是这边，我觉得蛮有趣是，就不管是彩妆还是美甲，就这边的客人的需求是跟台湾非常不一样，就是喜好。对，对这个对对，部当地分是人都可应以该蛮去。有主见的，所以你要战胜他们真的不容易。对，台湾人是他没什们么主很，见，意见一大堆。对，就是。这边的人的话，他们会比较注重就是颜色，然后有没有符合他们的肤色，然后这个部分是他们，就是因为像台湾人，他可能比较偏哦，我要很白皙，就是我要看起来很白皙。可是这边人就是他很注重，就是我要去 match 我的 skin tone，而不是说我要看起来很白。就我的意思是这样，对就对是指对，甲上面也是。对对。对对
他们比较引领潮流啦，我们都比较 follow 那个潮流，看到哪一个明星漂亮的，我就要跟他一样。哦、我们比较喜欢日韩，就是我们会去想要学日韩，但是我发现很多日韩，对，比较学日韩，就比较喜欢日韩，但是其实台湾也蛮多，就是彩妆师跟美甲师是很厉害的，所以我觉得学到的东西不同。对啊，我们欧美系的，还有日韩系的，这些都可以互相交流啦，哈、嗯。好啊、嗯，那我们今天很开心啊，然后 Miss 跟我们分享这么多，那时间也很快一个小时了。那 Miss 说她五月份要回来台湾嘛，对不对？对。那有机会的话再找我，再请你吃饭，谢谢你。我们一起吃饭就好了啦。对啊，Miss 都很谦虚，对不对？已经是老师级的了。没有没有，真的还要学的很多，因为。其实真的要说，就是台湾的彩妆跟美甲是真的也蛮强的，但是你在这边学到的东西会有点不太一样，所以你要抱着归零的心态，然后你回台湾继续再学，我只能这么说。对啊，对啊，对啊。那你的年纪在这个业界算是年轻的了啦。嗯，我吗？我算老的吧，因为很多什么大学毕业三十出而已、欸。老师级的了嘞，那像很多人就越来越年轻就入行了，因为他们很知道要什么。对、啊、对，这蛮好的，这是蛮好的。那我们女生要存到钱才出去读书也差不多是二七二八了啦。大学毕业后工作几年再来。对，但不得不说，就是 Branch 的学费是哦，对，你可以 Julian 可以说一下，就是有奖学金啊什么部分，所以其实是蛮好的。好，咨询专线。请打，对，请找 Julian。但学费一年比一年贵啦，哈。哦，一定的，一定的。学校会提供一些奖学金啦，对，但是会早鸟，对，赶快报名，然后名额满了就没有了，好，所以大家要，而且名额其实也很有限，因为六加六的是最抢手的、对，而且现在学生开始会变多，因为我们这边已经开放。对呀、啊，现在疫情已经，我们已经都解封了嘛，对不对？去加拿大也不用戴口罩，也不用隔离了。哦，你说台湾来加拿大吗？来加拿大，对。哦，然后打两剂，对，就可以做。对，没错。对啊，对啊，所以我们期待越来越多的学弟妹，好不好？来找我们的 Miss， 好，可以来找我玩，带你去吃牛肉面。对呀、啊，你都加拿大人了，你已经躲不掉了，以后都在温哥华了。可以，有需要。有去哪里玩吗？我感觉你在工作哎、欸，好努力哦。说真的，因为当初没有想过要留下，那从念书的时候，后来决定留下，确实没有花太多时间在玩的上面，都是在努力想说要如何留下这件事情做准备，所以其实去玩的地方没有到太多。说真的是这样。我们学长姐跟我们分享的都觉得啊，每个都好认真在读书，然后努力工作。对，好啦，没有啦，那你看你自己想要什么，对，已经可以好好的放松一下啦，哈，对，没错，对呀、啊，温哥华也是一个很棒可以享受的地方，对啊，对啊，前提啦，就是把该做的事情都做好，工作都完成，好，对，没错，好，好。哎、欸，我们还有最后一个问题耶，好、啊，快一点，我们就要 wrap up 了，想请问，对，他说。想请问 Branch 的课程内容是不是比较偏 Fashion Makeup 特化部分，比较偏向彩绘 Airbrush？ 先回答前面好了。应该是说你先前面那个问题就是先回答你六加六好了。六加六的话呢，其实你会上到就是，例如说它有十个课程，那你可能是。例如说第一个课程就是 fundamental， 你会学到基础的调色啊，或者是 skin tone 的搭配。那第二堂课、第三堂课，那接下来就是不同的 label， 你会学到，例如说新娘化妆、新娘发型，然后基础摄影，然后基础修图，然后时尚彩妆，然后年代妆就是 fashion makeup 的部分，然后跟最后一个是什么 ？Fashion makeup 的部分，对 ，Fashion makeup 的部分会学比较久，但是你前面其实也会学到一些美妆的部分，但是不得不说，如果你要学美妆的话，亚洲学的比较扎实，那在这边就是时尚妆学的比较多元，应该怎么说？所以我刚刚就是回到我刚刚前面讲的，就是台湾的彩妆跟美甲也很强，所以。
就是不要觉得来这边学完毕业之后就可以当彩妆师，因为其实两边你都很需要学，你才会比较是全方位的。那如果说你在这边学时尚，那可能你时尚会画的比较多，可是你美妆就比较弱。但是你在亚洲，可能你学美妆比较多，那你时尚部分就比较弱，所以你这两部分你自己要去想清楚说，你喜欢哪一个，或是你可以都学，那你再考虑自己想要的方向，因为彩妆师有分很多不同的类型嘛，就是，对，我的意思说，彩妆师他可能是走，他只做新娘秘书，他可能只做新娘，那他可能只做杂志，他可能只做电影等等的，我的意思是这样，对，然后。下面他那个问题是说，特化部分偏向彩绘 airbrush，你是问6+6还是12+12？好，等这个同学回应。哈哈。哦，OK，特化部分，6+6是不会上任何的伤口，然后任何的电影、电视、彩妆的，因为6+6课程非常的短，就是它比较是。它比较是着重在时尚妆的部分比较多，然后跟基础的美妆，就是我学的时候是这样，我不知道现在，因为现在已经21年了，他们课程每一年都会调整，但是我18年学的状态是这样子的，对，所以我们学的特化是只有 airbrush，但是并没有任何的伤口，所以如果你想要学伤口的话。就是你可以去报名12+12，或者是 Vancouver Film School 的特殊彩妆，他们学校非常的有名，但是学费就高一些。我补充一下啦，就是说，因为 BMC 是我十几年前，然后算是第一个台湾合作的海外代办。我看了之后就觉得，哇哦，我4年大学学商，我怎么没有选这样的学校呢？那我就有进去他们的教室去看他们学生现场正在学习的状况。那因为有的学生有底子，有的学生没有底子，所以对，一定会有一部分是 foundation。那 foundation 有给你一张纸啊，对不对？有些人随便画一画就很棒了，可以交功课；有些人可能那些纸啊，自己再去影印个十几二十张了哈，然后会练习，一直练习。所以学校会给你一个 kit，就是彩妆箱，里面会有基本的这些颜用料，具，彩妆的部分。那不够的对。话，你要自己补哦哈。所以有时候你光是 foundation 这部分有一点基础功夫，你要自己加强。老师不会一直着重在基本的没错，那。对，你这你个花提那么醒多到，学费，不是来台湾，不像台湾一样学基本的。那所以，如果你要学基本的 skill，很细的学到好，例如说眉毛怎么样画才是好，其实老师不会给你很严苛的一个标准，什么叫好，没主要是错，来学一个学养的，因为你是来学对，fashion 的，未来你是引领潮流的人，所以老师更着重在你的发想没所错，以。这个部分是的。对，所以不会有很多标准答案，或者是说，分数就是怎么样才是，100分，不像数学，好对，不好？没有错，标没准错。答案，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开放的一个讨论的一个创作跟空间，学习方式比较不一样，比较来学对，艺术的感觉。所以我就是，有看过他们正在干嘛哦，原来之前有被教功课说，你选一个你觉得想要代表的动物。画在人的身是，上，对，动物，或者是有什么你敬仰的一些已故的明星，哈，画在脸上，所以我觉得那些都很有趣。那到时候你还要再 present 啊，给你的同学们知道说你的创意来源是来自于哪里。哦，所以这只要要你的，对你讲得好，沟通得好，其实分数都不低，不会很 picky 在你的眼睛有没有画好啊，那个唇膏有没眼有涂线好。啊，对，对，他比较没有标准答案。那如果有的没学生想错，要针对比较特别的东西，例如说刚刚 Miss 有说的伤口，好，那那种东西对，他还在做一些模具啊，还是说一个面具的那一种，那他需要比较长的功夫，对不对？制造那些模具，对不对？所以还要需要没特错，殊的一些材料，所以那那可个能一定十二要十加二十加十二。比较有机会学到。对，所以对。我觉得你可以看一下6+6的课表，有些东西还有基本的像喷枪啊、airbrush 啊，在台湾很多美妆师都没有用过，喷整身的对。啊，哈，那这些东西6+6会有，
所以有些人会觉得六加六不够，那读一读之后再加，可以再加，再加课嘛，变成十二加十二，哦，是可以的，对，可以的。但如果你一开始就是十二加十二，当地人比较多，因为当地人有很多，他突然觉得他想要走这一行，所以他没有经验，所以他会觉得这样一年的课程比较扎实。没错，也是一年的，所以你是两年的文凭，对，总共两年。对对，所以这个就看看大家的选择啦。嗯，好，那反正课程有问题的可以来问我。那如果要经验分享的话，之后可以再问 Miss 哈。没错，那 Miss 也很忙啦哈，所以有时候想要问其他正在读的学姐，我们其实每一年都有学生去，那我也可以请他们来回答一下，好不好？对，因为每年的会不太一样，所以就是问当年的会比较准确一点，因为他每一年课程一定会调整。对，好，没错。那我差点忘记哈，就是如果就只有这一场有哦哈，如果听完这次的座谈会，你对于彩妆的课程，那当然彩妆如果一开始英文不是很好，那你也可以考虑先加一下，例如说一个月或是三个月的语言学校。对，那朱莉安可以提供奖学金3000块，好不好？我们就不用抽奖。3000块加币吗？台币，吓死我了。3000块，我也要报。三个月差不多3000块加币的学费啦，哈，没有那么贵啦。所以、如果你有兴趣，对，不无少补，好不好？我的3000台币也很好哎、欸。对啊，那给大家一个鼓励。所以如果你有报名的话，语言课程加彩妆课程，或是语言课程加任何实习课程、那只要有报名，奖学金，限这个月内了，好不好？这个月还有很长啊，哈，4月才刚开始，好，我们可以提供奖学金，好不好？给大家一点鼓励。好棒哦，这真好。对呀、希望大家可以早点再去当你的学妹。好，或选可以来温哥华找我玩。对呀、温哥华那么小，一定遇得到。会的，华人圈很小。对，然后学姐都很需要 model， 所以如果你想要主动报名 model 的话，可以找我们。好，可以。可以化妆的 model， 好，那时间差不多了，好不好？差不多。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好，那我今天还会继续在办公室，到12点前我都有时间。好，大家有问题可以问 Julian。对，可以问我。那 Miss 应该要去休息了。OK，去吃饭。OK， 好，谢谢你。那我们回头再见。OK， 谢谢今天大家参加，谢谢。拜。下次见，拜拜。拜。